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西边小鹿。我们现在又出发去亚洲超市买一些吃的用的。是恒发超市。宝贝儿，打个招呼，大家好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就出发了。滑得好不？昨天？哎，好了，下回奶奶给你录滑冰啊。今天天气特别晴朗，我们这4周都是海边，又有船把海边开了，这些都是私家的船。这个船还挺新的，对，那2个大螺旋桨。不是，你看它那2个螺旋桨像不像？你那天把那2个矿泉水瓶子背在后面，像不像？那2个矿泉水瓶就是你的螺旋桨，就给你滑起来。几个座儿的上2趟什么一个开船的2边坐着，你怎么得7座吧，1边3个来。我们现在到汉堡王了 ，Burger King。我们现在又是改成中午在这吃点汉堡，然后去那个亚洲超市，今天买东西。哎，你俩吃 cheeseburger 是吗 ？Hello. Hello, honey. How can I help you? I have a coupon, the 2 bacon cheeseburger meal for $4. Okay, what's the coupon number? Coupon number 4095. 这个是打折的这个卡，直接就送到你家邮筒里头。邮筒里头每次老接了很多这样。这个是汉堡王的，这个就是麦当劳的，这些快餐的打折的卡都送到你家的邮筒里。这就买汉堡包了，随便吃一点。到超市了，买点蔬菜。我们来这重点就是买绿叶菜，买的比较多。看看这些蔬菜的价格怎么样，还是比较便宜的。红花1块9毛9，这个是紫菠菜9毛9，这个奶白菜9毛9。这西红柿也是9毛9，西红柿还挺新鲜的。肉，菜，现在去结账，看看多少钱吧。买了这一车，现在就好了，准备回家了。花了306这一车。好了，拜拜，谢谢网友们观看。喜欢这个视频的朋友，请关注、点赞、评论。再见了，朋友，拜拜。